好，來看到中亞局勢正在出現一個值得注意的變化。我們來看到了這個中國、俄羅斯還有北韓在同一個時間是從不同的方向，同時對日本來施加壓力。我們現在看到俄羅斯啊，他在北方施壓，也就是普丁他首度登上了這個日本還有俄國共同的這個控制的澤捉島。那麼也就是說呢，日俄領土的談判空間進一步縮小了。再來看到北韓呢，則是飛彈施壓它再次發射了飛彈，射程大約是690公里，有一個恫嚇的感覺。再來是中國，它不但實施了海上施壓，也就是3艘的軍艦穿越了日本周邊的海域，另外呢還有稀土的供應施壓，也就是說呢，包括了這個部分受到管制的稀土產品對日本出口減少大約51%。好，我們來詢問一下这個介大使嘍，這個中國、俄國還有這個北韓啊，是不是已經形成各取所需、彼此呼應的這個對日本的壓力，還是說日本其實也想借此啊來發展自己的軍武？日本不是借什麼機會，日本借美國對這個所謂這個亞太，就是說太平洋地區的這個戰略的轉變，他現在而且對日本所謂的武器投射範圍啊，還有日本軍力投射範圍的一種放鬆之下，他要快速把日本的軍力的投射範打擊的這個長度哈，還有它的軍力投射的這個範圍啊，要趕快放寬。那達成日本這個舉國上下一致想要達成的所謂國家正常化的目標，因為他認為一個國家在美國所頒布他們的憲法上面，讓他們這個沒放棄戰爭啊，他們認為他們就變成不正常，所以他們現在要正常化，所以他們不是外界因素變化，主要是美國政策變化以後啊，那麼美國的管束的這個範圍這個放大以後啊，日本就幾乎是極盡全力的往外衝，那就造成了周邊的國家對日本這種快速的擴軍，以及它這種武力打擊範圍、投射範圍的快速擴充啊，這個產生了很大的一種警訊，以及出手抑制的這樣子一個情況。那最近這個你也知道，普丁就是說11到13號來到俄羅斯的遠東地區，那他去了這個庫頁島，然後也去了南千島群島，那這個是跟日本所謂有領土爭議的地方啊。那這個去了以後呢，普丁還在那邊發表演講、發表演說，他認為俄羅斯所擁有這個南千島群島，這個是2次大戰勝利的一個結果。那主權的這個屬於俄羅斯是不容置疑的。那他也譴責這個日本尤其在這個俄烏戰爭發生以後那麼對俄羅斯的一些作為，那麼是俄羅斯所不能接受的。當然，他去了這個南千島群島，那日本的高市早苗立刻出來發表這個演說他做了一個一個接受記者訪問。他提到一點，他說2024年1月，普丁就對外宣稱他要到南千島去。他說日本從那時候開始就不斷的勸告普丁不要去南千島群島，所以這件事情到今年2026年已經2年7個月了。普丁在這2年7個月裡面他沒有去，可是他現在選擇去。那這個區裡面主要宣示主權，而且呢，還有一件事我們媒體沒有注意的，就是8月13號，中國駐日本大使吳江浩跟俄羅斯駐日本大使尼古拉諾茲德列夫共同發表了一篇聯名的文章。這張文章先追溯中俄兩國的傳統的關係跟日益深化的關係。而且一轉就講了一句話很重要的話，他說中俄雙方一貫堅決反對一切歪曲否定2戰勝利成果、為法西斯和軍國主義方案招魂的行徑，嚴厲駁斥各類歷史修正主義言行。歷史不容背叛，正義不容褻瀆，任何試圖重蹈歷史覆轍的企圖，都將遭到中俄兩國人民以及全世界
所有愛好和平力量的堅決反對。然後結尾的時候他說，30年來，中俄關係經受住國際風雲變化的嚴峻考戰，政治互信不斷深化。然後呢，務實合作碩果累累，國際合作日益緊密，成為維護世界與和平發展的關鍵力量。站在新的歷史基建，中俄將繼續深化新時代全面戰略協作夥伴關係啊，攜手應對各類風險挑戰，為推動建構人類命運共同體、建設更加美好的世界，做出更新的、更大的努力。這在8月13號，中國駐日大使跟俄羅斯駐日大使聯名的一篇文章。那今天是日本投降這個紀念日，所以一切都是非常好的一個怎麼樣一個整體的一個安排。那這個說實話，兩國大使同樣駐日大使同時發表一篇文章，這裡面措辭這麼清楚，這麼有針對性，這個在外交上是很罕見的。幾乎有的時候是在國家關係外交關係面臨危機或者重大轉折點的時候，才會有這麼重的舉措出來。這個我們從外交角度上來看，這是一個非常重的一個動作，而且非常針對性，而且裡面講要攜手應對各類風險挑戰。所以我覺得，如果這個不是對日本的警告的話，我不知道什麼叫警告。那這個過去一段時間來，就是日本的這一些可能他動機是國家正常化，可是他對於在2次大戰被日本侵略國家來講，是一個非常嚴重的警訊，所以才會有這麼重的出手。而且在之前的話，中俄的海軍艦隊已經聯合繞日本一圈了，而且是最近，他在這個日本的東部水域的時候離東京只有100多公里是海裡還是我記不太清楚。那個對日本來講，應該是一個非常嚴重的警訊。所以我覺得，在日本這個尤其高市上台以後的一連串的舉措以後呢，其實日本的鄰近國家基本上的動作，對日本來講的話，也應該是一個非常嚴重的一個危機了。而且這個不是一般的國家，中國大陸跟俄羅斯是目前地球上3大核武強國。所以這個軍力的這種悬殊之下不曉得日本怎麼看。所以呢，我覺得這樣子的這個聯手的施壓這個我覺得一定會對日本的內部的政策的一個走向，還有這個整個我們這個東亞地區的安全環境會造成非常重大的影響。那這個現在日本一貫是碰到比較重大危機，他就沉默很長一段時間。可是我覺得這封信這聯名信我覺得任何國家都不會忽略的，而且可能會造成比較長而且深遠的影響。好，我們謝謝介大使。剛剛介大使提到了這個中俄聯合聲明，那麼就是警告意味濃厚。那麼日本呢，它其實現在也開始放寬它的武器的出口限制了。我們先來看到呢，这個日本呢，它今年放寬武器限制，它和这個英國還有意大利來共同研發下一代的戰機哦。好，我們來看到了，它和英國和意大利共同研發下一代戰機，試圖要把這個自衛隊為主的客戶軍工產業推向國際市場。那麼日本呢，也擁有了材料、光學、還有感測器以及精密的機械，還有造船等技術的這個基礎。那麼它有機會從零組件供應商升級為武器研發的出口國。不過呢，它仍然有5大的難題來看到了，它包括了低利潤、國內訂單有限，還有缺工以及成本上升、出口限制等等。那麼部分呢，高性能的磁鐵還有精密電子材料也都還沒有完全擺脫中國的供應鏈。另外，擴軍短期內可能會推升這個三菱重工川崎重工還有 IHI 等大型企業的訂單。另外呢，包括會影響到海外市場、人才、原料安全以及國際合作等等。
好，那麼如果這些條件無法補齊的話，日本的軍工可能就會停留在少數大企業受益，難以成為整體經濟的新支柱。好，我們要詢問一下蘇所長嘍。這個日本如果想要打進全球的軍火市場的話，那麼關鍵材料仍然會部分的依賴中國。那麼日本可以真的變成軍火大國嗎？我想日本並不是說要變成軍火大國了。首先就是它的軍備已經有完整系統出口了，就是它的這個巡防艦已經賣給澳洲了，那其他國家可能會跟進。那第二個部分就是說在東協國家大概有6個國家是支持日本的這個軍備出口了，比如具體來講，包括菲律賓，因為日本就贈送它很多的防衛裝備，甚至現在是5位這個護衛艦退役後要送給菲律賓。第二個你很難想象是越南，越南跟中共就是表面還不錯，可是因為南海的一些就是問題，所以他對日本也是可以接受他的那個軍備，甚至有跟日本合作。印尼、馬來西亞還有就是新加坡一樣，特別是印尼。剛才我們講了這個印尼的就是護衛艦跟中共在那邊進行所謂的過航操演，其實印尼就是一個不結盟。可是對於說這軍備的話，它是歡迎的，因為日本的軍備還算不錯啦。但是印尼又很好玩，它要跟中共考慮買它的戰鬥機。好，那同樣的就是在這個東協國家裡面，有柬埔寨跟這個寮國是比較謹慎，但是它還是接受日本的 OSA， 就是這個援助了，就是一些通信器材等等。所以日本的確有這個就是說抵制，但是它的確有一些稀土被卡脖子。像說我們製作單位很用心哦，這個敵啊、特啊，這個稀土它用在就是說這個逆中戰機的表面塗材的部分，它吸收雷達波啦，所以中國就這個是軍用的那個什麼戰略的稀土，所以就對日本禁止出口。那日本剛才說，哎呦，我去海底挖，所以這是另外一個戰略物資的競爭。那接着我們快速回到日本國防工業。的確，就是說，他看到韓國就是有大量的自走炮 K9 黑豹戰車，竟然可以成功銷售到那個就是說歐洲去了。所以日本一方面要提升自己的國防實力，但是他希望把這個裝備的生產研發的成本，就是轉嫁成對經濟有幫助的部分。所以日本的經產省很用心，如果你去看的話，Mitsubishi Kawasaki 或 IHI 等等的。幫日本建造潛艦啊，或者是神盾艦的部分，日本的經產省還做出那個關聯產業，這個我想明月很清楚，就是我們在研究經濟的時候，就是建造一艘船上面哪些裝備是哪些公司建造的，他做的巨細靡遺，就是整個產業的爆炸圖，從上游到中游到下游，它上面的馬達是誰家做的，然後那個船的那個鋼材是哪家煉鋼廠弄的。就是他意思就是說，我自衛隊或是日本防衛省的投資對經濟是有幫助的，大概是這個意思。好，我們謝謝蘇所長。好，那麼日本一直想要發展軍武，但是它的經濟真的能夠撐得住嗎？我們來看到日元現在陷入了兩難哦，日元現在是164來干預，那麼現在只逼近了160而已。那麼對於這個升息的部分呢，包括了融資、房貸還有政府利息是成本上升的。另外，如果不升息的話，那麼就會影響到能源、食品、原料是持續的漲價，因此企業陷入了3漲的困境，包括了原料漲、工資漲，還有利息漲。那麼日本現在它主要壓住了國防產業，希望呢這個防衛的預算可以突破9兆日元，但是有可能可以真的是用擴軍來帶動它的產業鏈嗎？那麼這會影響到了造船、航太、雷達，還有機器人以及特殊材料的半導體等等。那麼擴軍也能夠拉動部分的製造業，不過卻難以解決日元疲弱以及內需不足，還有人口老化的影響。好，我們要詢問一下何老師嘍。這個日本它在經濟還有社會的壓力之下，它還是把這個防衛的預算提高到了9兆日元。那麼它在財政上有沒有辦法支撐得下去呢？事實上，這個日元的一個大貶哈，那個當然在
這個半個月前，這個美國跟這個日本他們聯手這個去買日元哈，然後把這個日元這個就一天这個讓它拉了4%到5%的一個價格上來。不過我們可以看到，在2個禮拜過去了哈，慢慢的又回到原形了哈。那換言之就是說，你人為的這樣的一種介入哈，那事實上敵不過市場的一個力量。那日元為什麼會一路的這個走弱？這個就創下這個幾乎是這個就是說從這個廣場協定之後哈的這樣的一種這個歷史的這種新低。那最主要的還是市場對這個高市早苗的這個經濟啊，事實上是沒有信心的哈。就是說它要延續整個這個安倍經濟學，對不對？安倍經濟學基本上是擴張，對不對？但是日本基本上從安倍經濟學一直到現在哈，就是說哪怕整個這個美國跟這個歐盟他們都有這個所謂的縮表哈，但是日本始終在縮表上它是沒有這個下定決心的哈，所以我們可以看到，就是說日本它現在這個高市早苗還在這個就糾結到底要不要升息。可是如果你不升息的話，基本上你跟整個這個歐美的這樣的一個利差那麼大的一個情況之下，你的日元基本上是走不上來的哈。還有一個就是說，你的這個早苗經濟學如何的去說服國際相信你有這個能耐哈，既減稅對不對？你要把這個消費稅，安倍好不容易對不對？這個使出渾身解數2次解散國會，然後好不容易才從5%拉到10%，你現在2年這個之內，你說要把它變成1%，對不對？而且他說這個2年是極限哦，2年之後我就要把它這個拉回來。好多日本的這些這個國會議員跟他講哦，這個你休想啊，你要把它變成1%很容易，拉回來很難啊，而且2年之後有參議院的選舉，誰敢拉回來？然後他說：“這個是我的政治承諾。”不過好多的這個日本的這些國會議員心裡想，對不對？2年之後的首相是不是還是高市？這個誰能夠說得準哈？但是他就是一方面他要減稅，2方面他又要這個去擴大財政支出，錢從哪裡來？換句話說，事實上包括麻生都警告他，你根本沒有財政這個的紀律可言哈。麻生以前是副總裁，但是這是副首相，他還身兼財務大臣，他是在財務上面他是專精的哈，所以他就知道你的問題出在哪邊。所以就是說，這個他好幾次就給這個高市獻策，要救日元，就是把手中我們的美債給他拋掉。事實上這一招還是有點效哈。這個雖然這個高市不敢啊，他哪敢？他敢得罪川普嗎？他不敢。但是這時候美國聽到了，他馬上貝森特把這個他的這個財務大臣這個片山找來，我們一起啊這個趕快這個救日元。可是如果高市不能夠給市場一個明確的一個信心，告訴市場說我能夠既有紀律，然後又能擴大支出，包括剛剛講的，對不對？日本現在的防衛9兆以前才多少5兆，它幾乎漲了快1倍。那這個東西錢從哪裡來？那這個他必須給這個日本國內的民意，還有給國際的這些投資家要有一個這樣的一個交代，那日元才有救。不然的話，這個可能日元還是會長期的這個還是處於一個疲弱的狀態。好，我們謝謝何老師哦。我們先休息一下，待會兒還有更精彩的時事預測。